火星是一个距离很遥远啊，就说经历的时间很长，所以我们就开始的时候，我们有确定了一些关键弧段啊，还等等方面。所以在关键弧段的话，我们是前天后啊，就可见卫星的信号的时候，我们都观测。然后，因为这个时间很长，对哈，然后呢，在捕获阶段以及下降阶段，这些都是关键弧段，以及所以我们卫星有变轨的地方的话，都属于观测重要关键弧段。